阳和阴晕，万类生全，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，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老母娘的心生。三道即理比及道虚灵之妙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又生三，一本散万殊哉，自无入有其奥妙，是神千亿难尽言，天即成地即立，万物其内东土，无人间缺少女男纳时节为母，我无奈之苦方舍我有六子七将。凡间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至，凡无奈何为母，我造下且就三山颇宏罪乐菩萨佛南设一个大仙池，其来起早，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，天众佛自救醒来，不见母面，又不见先一邪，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生？四为娘。